一年一度的城隍文化祭将于今年于埔里盛大登场。今日上午也特别于南投县议会召开记者会，埔里银海城隍庙主委副议长潘一全，除了邀请全国城隍爷莅临南投埔里外，也将结合观光与南投农产特色，行销给来自各地所有信徒与游客。这一次呢，由埔里城隍庙来举办这个文化祭，所以我在这里啊，要感谢我们南投县政府、南投县议会以及埔里镇公所全力的来支持这一次的全国大会师，相信我们。城隍爷一定会保佑我们埔里的所有的乡亲好朋友身体健康，万事如意，阖家平安。我们非常感谢潘一全副议长我们借着我们埔里的银海城隍庙复建十五周年来举办这一次的活动也来带动我们南投的观光，也让我们农产品能够大量的行销出去。县员林悠悠友好表示，全国城隍大会师将于7月29、7月30、8月1日于埔里举行，也欢迎大家来到埔里共襄盛举。全国城隍大会师呢，即将在南投埔里来举行，那也欢迎大家呢，在7月29、30以及8月1日呢，来欢迎大家到我们的埔里一起来参与我们全国城隍大会师的活动。那活动也非常的精彩，也非常感谢我们县政府及南投县议会，还有埔里镇民代表会，大家一起来努力，大家共同会。一起来埔里，还能够祈求我们南投县不仅是地方发展，还同时风调雨顺，大家阖家平安，同时在地方上面能够带动观光发展，以及包括地方农特产，其实也是这一次县府结合议会，包括潘一全副议长以及主委举办的一个用心。埔里银海城隍庙主委副议长潘一全感谢总会长詹林权率领全国共42尊城隍爷来到埔里参与此次的盛会。这次庆典将结合在地农产品特色以及观光景点，也欢迎民众来到南投埔里共同参与。在南埔里举办一个大型的一个大会师哦，嘛真欢喜。咱的总会长呢，率领着咱全国所有42间的咱的城隍尊神呢，来到埔里大会师，会使讲这几天呢。咱埔里也是讲吼，归南投县也好，县政府以马立伟这边吼镇公所代表会南投县会，也大家都动起来相信这个庆典我们会结合我们在地的一些农特产品，或是一些所有的观光景点结合在一起，来举办我们这一次的全国大会师也欢迎全国的各位观众能够到我们南投，到我们埔里来一起共襄盛举。此次活动也举办了大型知名艺人晚会，其中也结合地方农产品特色以及观光，内容丰富且精彩。埔里银海城隍庙主委副议长潘一全也欢迎全国民众来到埔里共襄盛举。记者邱明俊南投县议会采访报道。